弹自唱，一边自拍短片，是不少业余音乐爱好者分享作品的方法。但是单靠电脑摄录设备未必可以制作高音质、高画质的影片。未有呢部 cam 之前，我哋系用啲电脑啊咁样嘅一啲好简单嘅设备啦，咁用电脑内置嘅镜头啦，同埋内置嘅咪，咁其实录出嚟嘅效果咧都未必系太理想嘅。但系如果又要符合一个好好嘅画质啦，同埋声音嘅话咧，就要有好多另外嘅外置 set 嘅设备啦，去要好麻烦嘅方法去完成呢件事咯。但系如果有呢部music cam 的话其实就很简单，放在这里对着我们的按钮就已经完成了。这一部音乐影片摄录机专门摄录合唱、独唱、乐器等等的现场演奏。这部机有一个120度的 XY 轴的个咪，这个咪其实可以收到一个120度的收音。如果看到其实有 左向和右向一个嘅咪啦，咁其實呢個就可以方便去收到一啲唔同聲音元素一啲層次啊，咁所以即係嗰個層次度會提升咗啦，咁所以而佢嘅 format 一啲格式你都係支援一個CD 比美 CD 一數。攝錄機備有音量限制器，當收錄嘅音量過高嘅時候，就會發出信號提醒，用家可以自行調校儀表，避免爆聲嘅情況出現。攝錄機的另一賣點是具有120度超廣角鏡。有時啲音樂愛好者咧，咁佢有時喺房或者即興咁就會唱作或者創作噶啦。咁呢方面即係喺房呢咁狹窄嘅房間入邊，亦都可以可以包到佢成個人一個 full 嘅 screen 啦。而其次就係因為有時可能一啲 studio 比較幽暗嘅環境嘅，咁我哋都要沿用咗我哋品牌自家研發一個 XMORE 嘅一個影像感測器啦。咁呢個感測器咧就可以支援到一個幽暗環境之餘咧，亦都可以拍攝到一個好高質素嘅一個影像咯。攝錄機具有對音同步功能，確保聲畫配合，避免誤差。但值得留意的是，攝錄機沒有變焦功能，想在不同的角度拍攝，唯有用人手移動攝錄機的位置。攝錄機的屏幕不是活動式設計，用家可以透過 NFC 功能用電話遙控拍攝和傳送影像。攝錄機亦都提供獨立錄音嘅功能，一共兩種音效格式俾用家選擇。上年統計處就市民嘅吸煙情況進行咗一個住戶統計調查，推算出全港大約有70万個吸煙人士，佔15歲或以上人口嘅1成1，當中有超過64万人係習慣每一日都吸煙噶。大家都知道吸煙會引致肺癌，又或者是心血管、呼吸系統等等的疾病，而二手煙都會影響到你身邊的家人和朋友的健康，所以吸煙的禍害絕對不能夠忽視的。想令身體健康一點，大家可以試下用衛生署控煙辦公室推出的戒煙達人 APP， 應該可以幫到大家了。這個 APP 會先幫大家做一個煙癮測試，評估一下你對煙的依賴程度，確定自己要決心戒煙之後，個 app 會幫你建立一個戒煙日誌。首先你要記低自己的吸煙習慣，只要輸入你每一日會食幾多支煙，同埋每包煙嘅價錢就 OK 噶啦。咁個 app 會自動幫你計下你每一日食煙用咗幾多錢，又會估計下你戒煙之後會慳翻幾多錢。當中有一個自我獎勵計劃，等大家可以想下怎样利用悭到的钱来达成自己的目标，希望增加大家戒烟的决心。你每一天都要记录下自己吃了多少支烟，那个 APP 会跟进大家的进度的。你也可以透过 Facebook 和 Email 和朋友分享戒烟的进度和心得，鼓励家人和朋友一起戒烟。另外个 APP 也提供了一些有关戒烟的资讯，例如一手煙和二手煙對身體造成的傷害，一些坊間對戒煙的誤解你都可以在這裡找到答案。它也有其他戒煙的方法給大家參考，包括一些戒煙的秘訣和介紹了協助戒煙的藥物。戒煙的過程一點都不容易，有不少人都覺得生活或者工作壓力大，看到其他人吃煙又自己上心思思吃一支，大家可以怎樣做呢？個 APP 有一系列的短片教大家怎樣對抗煙癮，
想戒煙或者係戒緊煙嘅你，不妨都參考一下。